各位网友大家好，今天是2023年8月31号，欢迎大家和老杨一起学养生啊。今天我们开始谈谈这个关于肺怎么防癌的这个事情啊。有很多网友呢喜欢抽烟，但抽烟不是必得癌的一个渠道，但是它不是很好啊。我们现在从它这个肺的机理来说一下。这个肺呢，从这个地方进到肺部，肺部里有左右两片肺叶，这个左边是两片，右边呢是3片。这个肺叶，这个肺叶上面呢一共有将近3亿个肺包。那么这个肺呢是非常的细腻，也就是很敏感。这些肺包呢就是将我们吸进的空气转化成氧气，然后将这种氧气进入血管，再把血管里面的二氧化碳的这些废气通过肺包再呼气呼出，它就这么个过程。那么在这个过程里面，我们能看到很多人口腔里面经常看到他咳嗽啊，能够咳出很多痰，那痰液都是在这个肺包通往这个肺管上面的管道上面的粘液，这些粘液呢都是在小肺包上面产生的痰粘，然后通过一个个回流到肺管上，然后通过爆发力使得这个痰液被带出口腔吐出去。那么为什么有的人有，有的人没有？这就是因为痰湿造成的。这个湿就是湿气的湿。那么如果你不经意中进了寒气，它就会在肺腔里面产生这种粘液，这粘液它其实就是一种阻碍这种寒气所产生的液体啊。那么湿气多了之后积累在肺部的时候，它就会产生炎症，所以这时候我们就会知道哟，这有肺炎了等等，这些肺的小病开始出来了。那么如果你的肺炎在治疗中，所谓的西医治疗中，那西医治疗嘛就是大青霉素了，在这种西医治疗中没有很彻底，因为它这个就是吊3天水啊，几天水吊完以后就看着你已经退了烧，没有问题了就回去了这个病就到此化机好了。那么很可能呢，因为我说了3亿个小肺包，它可能99%都好了，但是还有那么1%呢没有好，就在那旁边呢吭气的。老杨曾经说过，我们的器官任何一个器官不要让它长期的处在炎症范围。那么这些小包包呢没有好，它就开始延续那个小炎症。那么身体抵抗力比较强的延续了几天以后呢，慢慢逐渐走好。那么还有的人呢，就是身体抵抗力比较弱，那他就很可能带着这个炎症慢慢的生活着，那起初是没有什么变化的。因此呢，等到时间积累，这个小肺包这个炎症就变成传染源，就是一个肺包有问题传染给第2个肺包，第2个问题传染给第3个肺包，这样子就出现了西医学上面讲的3厘米为界。什么叫3厘米为界就是你的肺包上面的结节有3厘米那么大，就要准备开刀。因为大部分90%的结节是良性的，但是你保不准有那10%是恶性的，也就是肺癌的倾向。那么机理说过了，下面就是说我们开始。如果我们一直在做站桩打坐的事，所以我们老杨特别强调，年轻人从6岁孩子的儿童的时候
就开始站桩打坐，站桩打坐，这样子一直延续下来的话，它会把你体内的毒气、湿气一直在排，它就没有那么多的痰液，它的肺泡就会非常的正常啊。那么因此呢，我们老杨就建议，无论你是这次刚刚听到我的讲课，还是过去你就知道，或者说你一直在站桩，请记住，立刻开始学站桩打坐啊。老杨的站桩打坐可能动作基本功比较丑，你可以到网上去找最漂亮的站桩打坐，但是机理我告诉你，就是老杨说的，经过站桩打坐，他把这个肺泡上面的所有的这个寒湿啊，一点点去掉，一点点带走。那么对于很多网友一直没有站桩打坐，然后你现在呢听了老杨的课，觉得重要性了，要开始站桩打坐。但是我前面已经说了，站桩打坐也有它的弱项，就是它不是针对某一个器官去进行气血沟通的，它是全身12个脉络全部打通，它是整体性的。因此呢，在这个问题上面，我们就要，因为我们又是半道出家，不是什么6岁儿童就开始站桩打坐，那是一直坚持下来就 OK 了。那么对于我们这半道出家的，什么40岁、5岁、6岁，看到我的视频的网友们，你们刚开始出家，哎呦，老杨说到这个经常抽烟，我这个经常咳痰比较严重啊，那怎么办？老杨跟你说，除了站桩打坐之外，每天还要进行拍打。拍打哪个地方啊？我们说啊，这个我们手上有一个肺经，这个叫什么呢？这个叫手太阴肺经啊。这个手太阴肺经是从2个手的大拇指，从大拇指内侧一直走到肺部啊，这个从这一直走到肺部。那么你也是进行拍打，手掌要顾及到这个大拇指啊，然后1掌、2掌、3掌、4掌、5掌、6掌，也是6掌，一个手6掌啊。每一掌位要连续拍15分钟啊。拍完了以后休息2天，再开始拍，和那前面一样的。在你开始拍之前，你到医院去体检，体检完了之后，指标你都知道，你的肺怎么样，不是很好，但没有得到癌啊。你要得了肺癌，你别给我在那还在那里，我来开始拍打。我指的是你可能有一些小结节啊，什么小的初期的症状，还有包括你老咳嗽不得干，我开始建议你就拍打啊。体检以后看到指标哪一地方不正常，然后进行拍打，这样每天这样去拍打半年，然后再到医院去体检复查一次。如果感觉到原来的指标没有向好的方向发展，再继续拍打半年。老杨认为连续做2年，应该你的肺上的毛病会有很大的改观啊。这就是老杨今天要说的。那么同时呢，要跟网友们说，一定要坚持啊。老杨这种做法是你要站桩打坐加上拍打，全部一起进行，好吧？今天关于肺上面要比较弱，一定要像老杨这样去认认真真的去做，好吧？这个老杨养生分为思路构架和养生套路。第一个呢，就是谈谈思路构架。老杨学习《黄帝内经》，这个明白了其精髓就是万病源于寒湿。因此呢，在老杨的思想构架里是这样认为的啊，就是0到40岁以运动为主，这个一个人啊。那么40岁以上呢，以养为主啊。这个老杨不赞成、不同意这种40岁以上还天天强烈的、激烈的、大的运动量，不赞同。包括健身房的运动也不赞同。老杨认为啊，这个人如果过大的运动量，其实是减少寿命的啊。因此呢，在老杨的养生之中，全部贯穿的都是以通脉祛湿为整个养生之道。这是老杨的这个思想构架，它是非常简单的啊。这个当然，它与
我们目前许多人的思想是不相统一的，很多人都认为要运动终身，老杨却认为要像乌龟一样静坐，远远大于运动。在老杨的养生里面，你们能看到，只有那个半小时的走路和推轮稍微大一点的运动量，其他都不是运动量，很安静的啊，这就是老杨的思想构架。那么老杨的养生的套路一共是如果带上走路的话，一共是七个功法。这个大概的简易的介绍一下。第一个就是拍打，拍打头部呢，是让我们这个头部这个头上的这个血脉啊，细血管太多，老年人稍不注意就是脑溢血、脑梗，那么还有老年痴呆症，还有失眠。通过这种拍打，这个如果你有失眠、有倾向性的这个需要加长时间去拍打，拍打头部可以这个增进血的流动，还可以促进毛发生长。第二个呢，拍打耳朵，防止耳鸣。这个耳朵上的血管也非常多啊，血脉也非常多，那么拍打等于在按摩。第三个，拍打脸部和眼睛。那么眼睛呢，大家前一段时间都知道了，这个白内障就是在这个眼球的表面慢慢长出来的白，也叫蛋白质吧。那么通过拍打，其实有意无意识的在摩擦眼皮表面。你看我们眼皮内表面非常光滑，这种摩擦就像那个汽车大灯的镜子啊，看它要老化了，我们天天的磨一磨，它就会锃亮啊。那么最后一个拍打就是颈部，我们这个颈部的淋巴非常多，轻轻的拍打能让我们的颈部啊得以活血，这是第一项拍打头部。第二项打坐啊，打坐是为了通脉，我们12根通脉和任督二脉加一起14根，通过通脉能够让我们体内的寒湿垃圾全部都清理出去啊，这是一个非常好的，它和站桩一样，两个都是相等的作用啊。这个第三个呢就是拉筋，拉筋呢具有相当的外力来让自己12个经脉，包括任督二脉得以受到牵拉，那么这是一个肌腱外拉作用。那么有腰间盘突出、有肩周炎、颈椎病等等这一些外伤这个网友们，通过拉筋，这个拉筋阵的拉筋啊，能让自己在这方面得以有修复的作用。第5的撞墙呢，就是把我们平时顾及不到的五脏六腑，通过撞墙、震动、拍打，让它这个之间活血、活络啊，这个是非常好的。我拍完以后，现在既不感冒，也不咳嗽，也不吐痰了，这个非常好啊。这个第6个呢，就是推轮，推轮是既锻炼了我们的胳膀、腹肌、背肌，同时还锻炼了我们大腿、小腿的肌肉，这是一个防止肌肉流失的最佳办法。请网友们一定要把这个记住，要不然我们这些60岁往上走的人，这个肌肉流失太厉害啊。那么最后一个就是出去散步半小时，我们这个散步不要求快步走，不要求奔跑，就是你散步啊，不要把走路的功能修饰掉。好，今天我把这个老杨的功法思路构架全部都说了，好，谢谢大家。